演员陈乔恩，欢迎。那现在跟我们一起的摄像机和镜头都已经冲向了他，然后哇，今天穿的衣服也和我们的配方好搭哦。来，先拍片场，来拍张照片吧，画笔先给我。好，看一下我们东风摄影旁左边、右边啊，今天来到现场的和您一起来陪着欢乐七夕的各位媒体朋友们。对，还有说右边、左边，我们都祝福了，送大家一个浪漫的七夕。这边，这边。来我们的现场哈，非常开心，而且今天据说跟我们的整个配场都好搭。那你也是一个特别爱旅行的人，我相信对于我们旅游达人来说也是非常的熟悉了，都是好朋友。那么今天来有什么样的期许和祝福要送给我们的？期许啊，希望越来越好。一直都很好，每年都要来，好不好？就是带着一份爱旅行的心，然后跟大家来分享很多你的旅行的经验。好的，好，谢谢，谢谢来到我们这边采访。采访，采访，来这边，我们还有一些采访。好，陈，可以稍微靠后一点。陈威，马上有这个新电影要上了吗？好，可以稍微低一点。请问，因为马上有新电影要上了嘛，大师兄，这次跟甄子丹大哥合作，有没有学到一招半式的功夫之类的？基本上我跟子丹哥拍戏就没有打戏，就没有我什么事情，因为子丹哥实在是太专业了。不要那样，都砍掉了，低一点，话筒再低一点。然后，但是这个大师兄其实已经要上映了，他在里面有讲一些现在社会上校园暴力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借由这部电影，对身边的这些小朋友们和同学们多多的施出关心。那这次您也是饰演一个老师嘛？这个角色有什么新鲜的亮点可以给观众展现呢？其实我没有饰演过老师，老实说我在求学的时代好像也不是特别的受老师欢迎，因为我不是一个特别功课好的学生。然后在饰演老师的途中，也是跟很多这个真实的学生的小朋友相处。我希望自己是一个非常平易近人的老师。那今天也是一个旅游杂志嘛，然后如果推荐一个地方去旅游的话，你会给大家推荐哪里？我上一次去的是巴塞罗那，我觉得挺好的。第一个是它的这个食物不是太贵，然后人也。然后巴塞隆纳它附近还有一些黄金海岸，还有一些别的小镇都很有风情，所以我还蛮推荐的。活动低一点，活动低。活动上也有胡兵嘛，然后好像之前也跟胡兵一起去游过富士山。然后呢，你们当时是怎么相约一块去玩的呢？因为我们就是我跟兵哥是在拍摄《壮志高飞》的时候，我们变成非常好的朋友，然后工作人员们也互相的就是常常有联系。刚好这一次我就说过年的时候带我的员工去旅行，就给他们一个新年礼物这样。然后兵哥刚好之前住在日本，他就说哎，那我的工作人员他们也在日本，那不如就见个面，一块大家就是去富士山旅游，然后人多也很好玩。所以我觉得还是给大家就是所有工作人员一个很美好的回忆，玩得很开心。那因为很多人都说就是在旅游的时候其实最考两个人的关系，那你们在旅游方面有没有什么相同的点或者不同的地方？比如说有些人可能旅游比较注重美食啊，有些人比较注重舒适这种。其实去日本就是因为我的团队很多都是小女生嘛，小女生就是要买买买，就疯狂杀去那个药妆店买了一堆东西，我觉得他们应该买得很开心。那你的旅游主要是在干嘛？我去看什么地方，我如果有得买的话，我也是得买，还有我一定要去找美食，我去吃对我来说，吃对我来说比买还要更重要。那兵哥的爱好你知道吗？不知道哎。好，谢谢谢谢各位媒体朋友们，谢谢乔恩，乔恩的大家，乔恩在这拍点风景吧，在这儿。来，在后边儿啊。那么我们今天的盛典的红毯呢，到这里就圆满结束了，然后也请各位媒体进入到我们的酒会区，会有更多的精彩。我们拍一点呗。
哎，没有，就是很多大家愿意和您在一起相处或学习，然后希望能够配合一下我们媒体朋友们，因为今天都不容易，所以还要过节，然后还要工作。好，好，也祝那个我们乔恩的大师兄那个电影能够大卖啊！然后谢谢，辛苦了，嗯，好，内场。那稍后我们也希望女朋友们能够去内场报道，我们更多的信息。